没听说吗？村里人咋说你啊？说我领头闹腾，大姑娘小媳妇儿都跟着我，心都野了。反正就是些闲话。那你到底是咋想的嘛？嘴是人家的，爱说声说声，我管不住。你哪个村的？来仙果园干什么？我是西沟村的，来要访华任务。大伙凑来的，都坐了吧。你们访华组不就这么几个人吗？要坐那么多纺车做甚啊？现在就这么几个，往后人多着了。我琢磨着，石头他们不是有一个互助组吗？要不咱也成立一个？成立个甚？妇女互助组啊。打明天起啊，咱晚上访华，白天下地，互相帮衬着干活。明天一早窗口集合。好嘞。啊，哎，昨和夏说好的，咋没人来呢？这回家里一说，家里人都不让来了呀。看来没那么容易啊。